辛苦了，阿牛。没有没有。看一下阿牛今天在干嘛呢？哎，在给奶奶梳头啊。阿牛。哎，你来了，大龙哥。啊，你们在干嘛呢？我在给我奶奶梳头呢。嗯，奶奶你好呀。哦，好嘛好嘛，走走走。小伙子，来走嘛！好好好、你吃饭了吗？我吃了，不管，嘘，继续给奶奶梳头吧啊！来走啊！哎呀，妈，你真孝顺！你不要再夸我了，不能夸啊，一夸就摔跟头。哎，要弄完了呀？对呀。奶奶真好看。嗯嗯，我要去院子里面种地去了。要走了呀？对呀。要跟我一起吗？院子里吗？对呀、啊、走吧，我去看一下。Thank you.
辛苦了，阿莲娃。没有没有。哎，累一天了。你也辛苦了。我不辛苦。阿莲娃。嗯？怎么了？你有什么梦想吗？锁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着走掉？看不见，听不着，想不成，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。一个人一只狗，一杯酒，一夜，一下子变